平台你是参考平台资源的朋友，可以让大家还和你收看精彩的苏州电视市场。你呢，从今朝开始啊，要为大家播放上篇台词《白蛇传》。白素贞搭许仙人间相恋的故事，是你国家著名的民间传说，从明代的话本《晋书通义》受记载的。苏州台词继承前人的曲艺色彩，使人情味和神话相结合，元素丰富发展。历代首唱的名将蛮多，近来呢属于曹华、杨丞琳，还有呢蒋月贤、朱伟珍，还有呢单三军、徐乐瑶等等。今朝呢，你听了两位演员是继承赛跑艺术白蛇的尖尖仔，是王培军搭何善义。你先来看看王培军的教材。王培军，江苏省演艺集团评弹团2级演员，1963年出生，苏州人。1983年毕业于苏州评弹学校，师承曹孝军，学习长篇《白蛇传》，后兼说《隋阳泪》《闹眼府》。说学弹唱具有曹派艺术之风格，是曹派艺术的传承人。表演节目多次在全国省市获奖，并出访交流演出。嗨，先听听《白蛇传》第一位虞侯。四川峨眉山紫云洞，升起两座云彩，一座五彩祥云，一座白云光。五彩云光白素贞，白云光闪青青。头浪向满地紫彩，身浪向不花不蝶，肩胛浪向啪啪两柄宝剑，让那云朵里随风飘荡。今在两家里漂亮，一个线脚单背，一个乌腿单背，一个望上去十巧不散，一个看上去总松落散。其实两家的还叫我年纪，我也不大敢讲，至少也拖篮子磨破了讲。搿位线脚年纪还轻，今年1384岁。乌腿还轻，轻得那吃饭不晓得鸡巴。困觉不晓得顶得，今年595岁。那么两家里实际点年纪，因为不是人，啥么子？四川峨眉山紫云洞里向一定要白忙，一定要青小容。那么为啥最近在白素贞五彩祥云变得这样漂亮？那推出了一粒法海和尚的水里宝智。白素贞那上头紫云洞水里。法海和尚来了下头紫崖洞水里，法海平生给3样宝贝：青龙手杖、烽火捕头，还有2粒珠子，一粒红，一粒绿。当天蒙蒙亮的辰光，也是天地之灵气嘛，11支金乌，拿弥满弓啪打开，一粒血光通红的水里宝智，直往上。白素贞那紫云洞水里像啥觉着光一道金光，一看一粒珠子。其实白素贞你是龙阳，龙生剧中句句不是一种龙当中一种叫龙剧，就是从事边帮搞个杂技。上海有一条路叫莒江路，莒江路，谁是这个莒？龙的本性欢喜珠子，叫龙喜之，龙喜之。所以白素贞看见搿粒珠子浪眼热，法海和尚不晓得8岁3载搿粒珠子下来，下至一粒绿珠上去，2粒珠子来回上下嘛，看得白素贞眼热。想想下头朋友宝珠一盖盖2粒，我1两500，搿么啦拿脱里一粒出来话，哗啦啦啦啦，一出原因。拉紫云洞开灯，法海和尚8岁3载，搿粒红的珠子下来，一粒绿珠，望正紫云洞窜上来，白素贞老早灯下砰，拿粒珠子眼睛一刀对地，伏笔神影。法海问咱爬头8岁3载会得下来的，3载不下来。6载分下来，12载分下来，老和尚急，
人手阴阳，一看一手，啊！我声称到我们做阳光的祖宗，阳光看见我大得无影无踪，谁让我对定心了？只运动我没在千年如今，弄我的录制一大堆的。哎呀，上去问理他，对呀，发黑老几句话，晓得呢，把手真要水位真够，那边要下飞机，红人当中去行你的恩公。你个恩公比100年来得长，20英斤一个小伙子，我现在不来欣赏呢，嘿嘿。等到那搭子飞机欣赏多男人，见到小夫妻两家的家里风味，所以我自烽火不断，青龙手上为了红的珠子云游四海。把手真等到这里珠子一大堆的，腹背神淫，你还要说啥地方来？等到一看一说，哎呀，觉得不是，我骨头让后才指出来，我拿去拿个发海和尚的珠子。做阳光这么重，已经从上头资源弄到枝丫洞向外巴发海，发海已经拔的。像我来外巴呢，来拔脱了，这个是哪个事体？这里珠子一大堆的，我还挣扎500年单，把人家人手1年10日，我还多10日2日，所以相当该打，把手真比较定心。嘿嘿，不晓得哪非定心。从今以后，那把手真。打发海个油缸，谁辣辣搿里珠子浪向接起来？我今朝把手真这样标注大字小清新，啥体啊？无三百恩。把手真个师傅叫楚姑娘娘，你个师尊就是金母娘娘要属金母。当时辰光，楚姑娘娘打把手真小清新赴小盘大大会，金母娘娘一看，哎哟，是小把。那上发好水位真高，那么呢，你要到飞机去寻那个恩公，你要把知恩回到我们山水位真功。你记了，那个恩公比100年也来得长，20英斤一个小伙子，清明佳节，你会得寻得上。哦，把手真牢记在心。所以清明佳节讲的。大致小清清，这是师傅楚姑娘娘，我们在忙正杭州方向，但水塘江上头，把手正追你的，该到的杭州，不像我们山，家家大山的，眼眼看山人。我到小清清去了啥地方？哎，一同南京来了，做啥该到的水塘江下头有个结拜师兄。叫七星大人，是条狠劲，辣下头做神钢丝，大夫是去帮忙师兄的头，对，半空之中两家的轰动，到水塘江底。七星大人一看呀，两位师妹，你都哪搭该得来？奉师傅之命，下山办恩。恩公也晓得啥人？说为要寻起来放起来，你都两家的待过了啥地方？说地毛三手扶着手，托那师兄交代。哦，你到两家的去了啥地方？但没内容，实在特标致。我来打你到手手，一看一手，有的，你都是待过了青浦门啊，三里桥头，30公祠堂。说师兄，你拿拿你交代在祠堂里，可祠堂里向大棺材、小棺材，不适宜，你都放心。你到随谈，到祠堂里向，你同正义追女，30公祠堂，是被一只红雷一过，实际气派非凡，500人来当然。小家师兄，慢慢讲，不要想，我中国不放心，你都是俺漂亮，我不定心，来怕你个小兄弟帮都忙。七星大人身边摸出一只瞎子。这只瞎子设定漂亮，金丝开不罢，叫不赢啊！瞎子打开，当当叮当叮咚，里向噗噗噗噗噗，跳出5个老弟兄，一粒螺丝，
一粒海水，一只地路一定要旁边一只白泥花。高头出来沾沾的摸摸耳朵，说师傅啊，你一本正经开开的，还有啥吩咐？俺看见两只标志面孔，侪是你读书说，但非见行恩公报恩，推标志不方便，叫你到五高头帮帮忙，一路浪向做做报表，还有什么？哦，师叔们自家人得令。高头答应一声，一个一个小头皮拿里拍打瞎子里，七星大人拿着瞎子高把小青青，两高头下过七星大人，云光但红雷一过，30公市场，唰，把手中四句真言真语变成一只红雷一过，气派非凡。昨日3月18打该打，今朝3月19，明朝是个清明佳节。哎，小青青想，待会是明朝还得歇脚，西湖边上兜兜圈子，时刻还碰上飞机的恩公，所以早上起来穿房入户，例如屋头晒晒地，改改卫生。一看天气蛮好，太阳来干。啊，小姐，哟，青海，你看今日天气真好，我们可人到西湖边上溜达溜达。哈哇！把手真，此非奉旨师傅之命，下得红人行在恩公，拜恩而来。现在侬光对山青看看蛮好，今朝我带你两高头在西湖边浪向兜兜圈，我要去承认我的恩公。下山辰光师傅当我讲个呀，说你去看，你个恩公唻，比一般性的人唻，赶出半个头。那么啥个？我得山青两高头带去承认看了，那么说起来不对话。把手真你会得冷算阴阳的，啥地方看看阴阳算算看呢？师傅规则过讲，你想红人阴阳不可以，随便哈卡哈的。背得眼睛辰光，那么呢，你再可以看阴阳。所以现在辰光带着山青们一大路往正西湖边浪向而来。啊，青儿，小姐，哟，这风尘们都是哈哇！恩师。后壁美宝多玉，
脑壳，哎呀，但对不起罗里个是我的恩公啊！一同南京时啊，我到县城两高头到头前前头拉下去，实干了，举杆领下嘛，毛来跟我清爽，所以导致县城清得。大概到的头前前头拉下，立定身体，丢的一口嘛，来得个清爽，不晓得一个曲子看下来嘛，呀。青儿怎么莫愿呀？来着，水里过来个小伙子，啥人虚心？今朝水里向搿只顶鱼子山尖高浪向一只搭里来，奉老伯伯王永龄之命到灵隐寺水站，辰光早，西游边浪向端秋子白相。终日地中忙碌，难得出门为啥？西河今日落无呀，真帅得随此归家。小可心绪明晰，双日海文。弟弟神山公，昔日里开张八虎堂有谱。那不因我死于父母家房。赢得恩基，将我抚养长大，初遇对亲。谁今在不负大人地中月日，每岁心境一日分两后人。今日赴灵隐水长，身边西游边上，李大，水下站，辰光站，清明佳节，西游边上端秋子白相。来翻看虚线，虽然杭州人，很奇怪，西游边浪还是第一次出来。看见别人家红男绿女一对一对追过，想想自家的家事，触景生情。爹娘。这西归，我日里扎地配，家事谁？赢得恩基，来抚养
来。想我今朝奉命采摘去，我身边在西后大摆位。第一次出来，今朝许许多阿娇为子兄弟出去水战白相，脚浪向搭里着上新袄子，手里向各自顶鱼子伞，身浪向以安锅炉海青，一大路出来，哎，嘿嘿嗨嗨，少天，这看见前头两个苏州人辣大排的。介绍许许得了蓝爸爸店里向学生意，12点20下来，听见苏州人讲账，你顶顶卡我，顶顶起劲。啥体苏州人讲账比你杭州人好听，我穿香。哎，今朝清明节节得一排上苏州人，还等我张水脱没事体，让我来去听听两个苏州朋友讲账吧。带点山南脾气，跟着两个苏州人拉过来。两个苏州朋友刚才到杭州岸浪向，一个老兄看见个老弟，激动得不得了，不是一杯杭州来，辣腋下卡地碰着清明节节，哎呀激动，眼睛打招呼，老弟，老弟，不行，一个朋友哪弄得像不像？老弟，不采奶，不采嘛，已经采之一采。还没哪种人个不哈？你帮我上当完，那上当苏州一哈朋友，那弄得该得采也不采。你为啥意思讲嘞？哎，那苏州茶馆店里向，我上次那个当完，哪你得讲得蛮好个，啥个么当我到杭州来白相相。哎，我头面听子那个闲话，哒奔到屋里向捡个皮头铺盖，不晓得皮头铺盖捡下子，再到茶馆店里向来一看，哎，嗨，你人才不辣海在。兄弟啊，我们阿搭你讲过句闲话啊，哪来？叫你快点去，快点来，手也开。手也开门，你还等我个呀？我是搭你朋友肯等，哎，你还晓得手浪向还有20-30个屋头不肯等。啊？哦，再这样说起来，你是不是杭州哇哈？你都说脱个，不记得我一高头搬着船来。我当时你请客搬着船请我到杭州来白相个呀。那么我到龙福洞哪来？我们哪来个？哎，哼，你再猜猜看呢？你跑头比我大，一高头搬着船，你不是俺的动地，那么你追得来？你不是俺的家境，那么你是飞得来？你不是俺大本事啊！那么你是爬得来？要西瓜子，你当我小门子还爬得来？那么龙福洞哪会得到该得来？别去说理子啊其实子嘛，我有办去，啥体啊？我是趁子杭州了，追得来个。搿朋友讲闲话有点切桥酒来，不是切桥不了。那趁子杭州么，还要追得来？哎呀，你听我讲呢。来讲，当辰光我捡子个皮头铺盖，在码头浪向一看嘛，哈，那只船了，带一件三妻子呀。哎，我心里想气啊，不等我不然蛮好。不转头来看嘛，后头为啥船了，还是到杭州去。那么呢，我勿去。搿么还是杭州了？你听我讲下去呢。哎，我望着个船浪向不跌倒一天。一开始带蛮好个，那搿只船啊顺风顺水。哎，不晓得搿是五江不灵光子，啥体啊？是顶里来日风这样。哦哟，搿只船动侪动不动的。那是出卖的。那么个船来背辣浪海子，你到罗位客人啊，帮我来背背去呀。你到帮着我忙嘛，我个船底呀不随用多噻。哦，搿句还吃了我搭底。便宜好灵个，还是个？落得他个。哎，我为啥么来得个灵光？你欢喜他便宜好？搿么子啊？哎，我不来，我是来背啊，我不来。蛮好。忙着岸浪向一天。搿么我辣浪想呀。哎。搿来日风吹起嘛，就要走风向搿样子了。对个。搿么我背背去嘛，一些辰光嘛，最好这样。不晓得来兄啊。啥体啊？戳得个馒头。啊。头面搿个来日风了，一大路去单子该搭点杭州。那么我无说法子，再一大路背起这样背得来个，所以我啊，就趁子杭州了，追得来个。我什么了叫趁子杭州追得来？哎，还只有男子。
讲老别乡太反客气了。正别人家趁杭州也自家动地吃自家饭，你趁杭州，我骨头碰上天花板，非得非随地吃随辣板饭。没得口琴拍拍嘞。但是杭州人，嗯开开眼界，见见世面，兜兜圈子白相相。不相信啊？哎，你讲个呀？啥的？杭州还不像个呀？是还不像？我过来看嘛，唔少还不像呗？说么子？杭州人少还不像？是唔少还不像？那真正不知识。上有天堂，下有苏王，苏州杭州好地方。三个里个杭州，一只羊里该知道大红绿绿。搿种苏州看不啦？单单杭州来看啊？你出来不讲等个，我搭你讲，该到杭州西游18斤啊，来兄啊，啊，你称过不些个？杭州西游18斤的啦，也没你称过个。搿么啥个意思呢？我搭你讲闲话吃力个，你自家辣讲18斤。 18样金翅，那18斤了，真正啊！哦，这个18样金纸的嘞，哎我不晓得呀。哎呦，来兄啊，啥的啊？那么你再讲点拨我听听看是伐？嗯，有点啥个金纸呢哈？讲点拨你听听。哎，刚才大家看见搿只面孔千里都怀里向，那看似一哈苏州搭你弟兄，哎，加上杭州西游的金翅拨你听听，蛮好玩。听哈。哎，我搭你两家头走个该条路嗯，叫东浦竹，你们人拉骗我不知，我只听见个东浦肉，从来没听见过啥个东浦竹家哈。倒想吃。东浦竹，竹代表家。哦，我告诉你听，里向有含义的，啥个意思啊？所以男人没把文化蛮科普。你再讲点出来。为此纪念大诗人苏东坡这个叫东浦竹，哦，这样个东浦竹。竹代表家，哦，搭地方发达高。哦，我弄不清爽。哎哎哎，哦，这样意思。俺看见谁呢？看见过伐？搿条大名鼎鼎叫八地。发八万，黑出了脱个伐哈？哦，搭南旁有五江头。嗯。里向还有含义的。有啥个意思嘞？为此纪念大诗人白鹿天这个叫八地。哦，这样个八。那黑了白发达高个呀。不懂可以哈。那么还有了呢哈？有了。会了。俺看见搿顶桥，哎，大名鼎鼎，大桥。不多吧？搿顶钱蛮海里了来哇。搿顶桥大特子把老作死呀！伊搿么啥个意思呢？哈哈。南旁还有点陈吉明的讲闲话。哎搿个里向你听好，叫明水大桥桥不大，哎，大石过山山不过。你不能现在看，哦，要河东拉去，那哈，大水纷飞，西湖边浪向大水铺地啊，地到搿顶大桥，桥洞大，桥拱高，上头再不大山，那茫茫白茫茫一片雪地，雷摇石头，俗称大桥山山山难路。哦，有这样种讲究嘞。哎，搿是山呢，这样讲是落山天看更加海看。另外一道风景线，来灵感。下趟到南来白相。搿么还有了呢哈？啥个阿有了多了？对不嘞？告诉你听，转个弯，哎，往前头去，谁是抗金英勇，我非我王文。好好好好好。阿当，哦，懂该懂该。再往前头，哎，凌云寺飞来峰，上天竺、中天竺、下天竺、三天竺。哦哟，这样的真知道了。那改名那山头音乐，哎西洋音乐，城市后半落塔。有带领头吧哈？告诉你听，为动了，有懂了哈？啥个紫云洞、壁虎洞、金箍洞为黄龙洞。我这样的懂得嘞。哎，哦哟，来兄啊，啥的啊？看你这样说是看上去呢，杭州有一直来个弯，都说脱的。因为你来自几大？几大你猜猜看？对你为今我猜猜看的这个，你啊，顶多3大、福建、 5大、台北、 6大、台北了，巨大、还台北。 10大、十大么不满点，巨大半。气管，我辣那等你呀。你当我二把我才不懂了。搿你哪会得有个半大头个呢哈？你欢喜猜个，你猜得出我服帖呢？那也见我猜噻。哎，哎哟，巨大半哪会得有个半大头个嘛？哦，来兄啊，啊，帮我猜到这呗。那也是搿道来，哎，你马正杭州皮港浪向不得到杭州浪向天下来，对个不晓得你到屋里向马上派人啊送信拨你，说你到个夜来屋里向死脱在，就两三点过就你不做心改，你哪来哈？
得那大家苏州弟兄也哈得不得了，但杭州来冲我眉头。当你心情开心呀哈。我写字你讲上我也伤心的啊是。哦哟，非伤心，当你屡屡不心啊心啊。你反正个冲我眉头呀，真是。哎，根本弄不懂做啊。弄不懂跟你哪会都有个巨大半个呢哈？半大的啊是。哎，搿说难听还蛮难为人的。哪来？那么我杭州自家来自巨大太太地方，扎扎咕噜头侪不晓得，嘿嘿嘿，谁是个半大的？哎，搿些辰光杭州凌晨是3个乡9个村，真得不得了。求子得子，求女有女。那么前7年养大肚皮，一样的大胖儿子。哦，那么大家比三声声称子杭州3日3夜，但杭州凌晨是3下乡，3日3夜围住苏州，嘿嘿。立过基因样子一个胖男爸爸，哦，你还晓得个男爸爸啥人？你爸爸少年？谁是嘿？哎，我呀！哦，谁是你哦？哦哟，这个爸爸我让你胖胖的娘头皮里向谁去白相杭州？哦，这样子。哎，那么搿些辰光分出来，分还算一大，哎，这还算半大。但是个不，高子自家巨大，也叫巨大半。对个，哎这么巨大半啊？不能这样喊，难听个两嘴。哦，2岁，哎， 2岁啊？现在你当我们杭州人，你想兜兜圈子不想想子喂？你那讲闲话看清淡淡。兜兜圈子不想想，包到现在侪要讲加油，要动地个。我动地脑子那么难为人。你哪晓得吃个呢？是讲吧？啊，我们2岁今朝打来新杭州，来开眼界。还没好哇？别个夜里向采访动地，吃用开销，统统拿来。你们到上走了这个动地眼里。那看，咁我不来。是今年清明节这个杭州，天地冷落，神圣刹那。不像杭州人才晓得，啥个摊顶多牛粪摊，白糖牛粪、桂花牛粪，各式各样，吐得菜。唯有这个老板啊，为了拉生意，你个眼力好，一看，那不是杭州人，靠别人，等那里向拉几只杭州锅，啊可大可管。跟你们在西游边上杀出一点事来，尝尝我们西游眼粉，一个洞地只有我。哎，啊南兄啊，哎，你写的啥？有杭州老板辣海，哎，一个洞地吃11碗眼粉。啊，一个洞地还吃11个大客管西游眼粉，一个洞地只有我。哎呦，他晓得有吧哈？那上海别人讲，你苏州3个洞地3雨天再吃1碗呀。那个出来林福清苏州才是杭州运得来个盘船的，哎呀高上去。这样个意思。我到现在讲个汽油费，哎呀涨高。搿么也不对哇。啊？搿杭州人不大会得做生意的。那哈？你哪怕便宜一个洞地吃11碗嘛，你也要吃得落得了哇。我弄不懂那个意思三个，一个洞地11碗眼粉，吃不完。11碗眼粉你也吃得了个哈？眼粉呀！啊。吃子下去顶多多出两场是没谁家接住。这个吃得了个？是个啊，不要烦着。哎，洞地难吃，我们来吃。我没喊王师带一个洞地便宜个，我们来请客。来请客。哎喂，来讲讲。嘿嘿，我吃。哦哟，非拉啥电视最娘。是。哎，来吃几花？我吃5碗。这10盘也5碗得了，我话辰光多利用。去。对不起娘。我们哪是两家头去吃，洞地里吃，最大不要紧过来办带老板们呢。老板。这个老板，杭州老板看生意来着，三面相迎。哎，你两家头加个字。来吃眼粉啊。好。哎，没喊，我吃5碗，你吃6碗。杭州老板一好，西湖眼粉从来分盘上，你到两家头，一个吃6碗，一个吃5碗。这个么事情吃子下去，拿发出来一发展，而且艺术。上趟的山东人双条腿生配吃到第3碗已经喉咙作补，你都要6碗、5碗，薄皮棺材糖子头，搿10我个洞地，你都吃得多，我也恶心。搿杭州老板哪是千金相差，我是本出本进，天一碗来一碗，神一碗理一碗。不晓得个巨大半杭州来得蛮多，眼粉从来分都吃过。现在辰光吃到第3碗嘛，已经不来着。哦哟，咋的嘞？哎，梁嘴啊。哪里呀？哦，你讲吃得了个？这个么子蛮难弄进去。我当你讲吃不到落开，还是？哎，对啊。那我有2碗了，今朝我请客，等我吃下去。这个闲话难听，老戳我眉头。
铜钿里出我7、8块吃，那么今朝随便那硬硬头皮，这个酒老板那么出来话，唯有3碗牛粉，哗啦啦啦啦，全部吃脱，吃得那样子，上头吃得该大，下头吃得个大，这个里向全部撑着走，吃得只头颈啊抽出来，头拔起来也没，快点屁，马上牛粉撒出来。现在洗吃吃完，哎哟，大弟呀，哦哟，这样得了哈。那铜钿夫妇呢？哦，没还，一个铜钿拿出来嘛。那，老板，一个铜钿不能拿喏。杭州老板一过来一看啥么子啊？啊，我忙出忙进忙子半日天，你多10碗牛粉帮我1个铜钿，出了赶紧货吊起来。打不着！你，说太难哇啦。你们两家头食了11碗，要11个牛，做铜钿啦？ 1个铜钿11碗。干嘛是一个铜钿不拿？这个你们两家头一个6碗，一个5碗，11碗要11个铜钿。你吃自己碗， 11碗。干嘛叫铜钿有呢？ 1个铜钿11碗了。干嘛是一个铜钿不拿？你们两家头食了11碗，要11个铜钿。你两个的单子吃啊？那饭在。又说起来哈？苏州闲话讲结结，别人讲杭州老板自也听不懂。那到底传不清爽的。我来。你来。哦。老板啊。没叫老板啊？你家是蛮难过。哎。你来的牛俩第一次来。哼。不像我来杭州。对个，你来兄去到半。饭难饭。你讲。难饭摆你个黄瓜。没吃，难饭摆你个南瓜。啥意思啊？你了讲点啥了？我说你不要把我的黄瓜儿的了，杭州话讲难饭看我个竹竿，那个南瓜儿。那么我在那个黄瓜么身上3只点呀，我南瓜嘛有啥大不点嘞？出来搞大个哈！我怕用哪个？把你讲买个黄瓜儿把那个南瓜儿说家的。来。做生意人聪明，杭州老板一听啥么子绑黄瓜儿，可就是看着讲，可大大小小都是绑你们的黄瓜儿。跟我们杭州人做生意老老实实，我看你们两家头不是我们杭州人。你不是个，你是苏州人。来哦，你们苏州人到我们杭州来吃白日的啊？哦。两村人呢？我的牛粉也回不里块。这种啥个闲话呢？甚至还是你苏州两高头帮嘛，趁至杭州打那该打吃2碗牛粉，好得了。哎，2位大客官，你们两家头吃了这一碗要这一个铜钿，你别烦。你讲清你爽。讲我把弄不清爽，突然讲清爽。哎。哦，你们听不懂我们杭州人的话。听不到懂的。根本你们听好着了。哎。你们苏州人讲缺德，吃。我们杭州人讲实德。是。你们讲吃一碗，吃一碗呀。我们讲这一碗。你们两家头吃了这一碗，还要这一个铜钿。也是夸张。原来是个。哎。哪里呀？两州呀。你发光我给。你就到半呀。唯一是个铜钿，你夫妇吧。你两州呀。啥了？你闲话听不懂。耶。那些等我买病吃了啥地方？吃上哪户来？吃那个半大的了。也是夸张。9大半呀。后面我出卖的。你来自10大么？实际是买500种事体。还在。啊，是了，你自家领不清铜钿付吧？没。这个老板，搿对不起，你是分听清爽闲话，是你不对啊？那，铜钿补不拿啊！杭州老板铜钿补上，搿做生意忠守做下，许是拉后头看得好些，吃脱2个铜钿无所谓。搿个2个朋友，三姑娘把我举上硬劲，梆当，头颈抽伸出来，一大路往正前头一看，哗呀！几十个人一个人圈子，里向难忙的啦。哟，我倒要去看看嘞！一大路过来，那么要头前相会，互为介绍。
他根师学艺，却险遭劝退。我最起吧啊！他初上书台，却难以一开始呢，这个怕难为情了，洗不出搿只角色。穷伙计如何智斗吝啬老板？哎呦，那个你们真不这样呀！要出2杯美的。美艳少妇颠倒众生，笑话连连。哎呀妈呀！传统书目的现代解读，黄磊访谈，精彩节目马上开始。聆听故事，感悟人生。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朝的黄磊访谈。辣你收视平台的主题课里向，有部讲的是人言乡里的故事。从清朝到现在，实至300多年着，久已不散。搿个就是上片台词白茶。无论是白娘娘搭许仙的爱情故事，还是充满人情味的市井百态，侪是令人百听不厌。最近呢，是电视史上老子30位上片台词白茶。那么，这部书到底有点啥个特点，能够拨你带来啥个启发呢？有请2位演员来介绍大家。有请2位。你好，王来，欢迎。你好，辛苦着啊！来，请坐。好。那么，首先请2位搭电视机门前的观众朋友做个自我介绍吧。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江苏省评弹团王培军。王培军，江苏省演艺集团评弹团2级演员，1963年出生，苏州人。1983年毕业于苏州评弹学校，师承曹啸军，学习长篇《白蛇传》，后兼说《隋阳泪》《闹严府》。说学弹唱具有曹派艺术之风格，是曹派艺术的传承人。表演节目多次在全国省市获奖，并出访交流演出。大家好，我还是江苏省评弹团的演员，我叫华日怡。夏希燕将情调等流派，常年坚持一线演出长篇，是江苏省文化系统重点培养青年优秀人才，先后在南京和苏州举办个人演唱专场，连年被评为江苏省演艺集团先进工作者，多次受邀出访国外演出，获得赞誉。华日怡，哎呀，搿名字记得嗨得了的。夏希燕，夕阳下飞翔的小燕子，哎呀，很有画面感。搿华日怡，一家是那个艺名呀？搿个单不是我的艺名啊，是爷娘帮我起的名字。因为搿辰光呢，我是黄昏时分出生的，那么爷娘讲个夕阳西下燕归巢，所以当我起子这样一个名字。王来啊，王培军倒是我的艺名。哦，那倒是艺名啊。所以现在辰光很多观众朋友、听众朋友弄不清，王培良、王培军到底也是一个人。那今朝顺便讲一个。哦，我本名呢叫王培良，艺名是我先生13军，辣80年代82年我更例辰光提的。哦，曹啸军，著名弹词演员，江苏苏州人，20多岁师从弹词艺人。连梅花梦等广为传唱。2003年获省委宣传部颁发终身成就奖。王老师啊，我晓得你是13军来是个关山门弟子的，对，是讲是一个什么一个学生子？是。那么你哪会得报陈老师为师的呢？这个就是云的。哦，说来听听看。当时辰光文革以后，苏州评弹学堂重新恢复。我是80年进评弹学堂第一届，我是江苏省曲艺团，评点专生。那么当时辰光在苏州地区京剧团在开门边浪向，我记得搿去再复试，金生宝老师、杨乃真老师、海丽君先生侪辣。那么叫我唱歌，
那么我学堂里向是欢喜体育的，你像打篮球啊、跑步啊、中长跑，我唱歌不来，唱不来我。哎，别唱歌。搿么因为去学，我这唱歌呢，我不会不进天安门。哎，但是童声搿辰光，但唱得蛮灵个，哎，是活龙不错。搿么以三品，金兰师、金城八兰师讲，拿一只三品，那么我去吹，云大哈，吹啥个啥个？外国头碰到天花板，吹啥个做菜菜。做菜菜。那么让我考门，我从小辣辣楼门外头，你都要做菜菜。哦。啊，印象生动，好哟，动作到位。啊，金兰师在讲，娘娘真的好。那个小囡等于谁来个？那么呢，时吃，吃一吃，我进江苏省吃鸡头。我搿辰光华水平台学堂一代呢，我有一个叫李妹妹。哦。现在专业者。那么你先生到甘西方来是拼档，那么我跟先生，你当我弟黄北军，李妹妹跟先生甘西方叫李妹芳。搿些辰光三头一对三上当。对个，老师。那曾经与他。三个上的先生不大开心的啦，先生尽管再宠爱，但是呢，与他特别的对还让先生也非难着，也是搿样啊。要讲了这桩事体呢，真还蛮难为。美丽的上方啊，徐老师平台教侪晓得，黑上方，趴的一字头。那么美丽你先生大概什么老师去18座船，我记得清清爽爽。徐老师上方有个儿子，你是美丽镇篮球队的队长。搿日到前吃是美丽镇搭旁边东帮镇的教练比赛，反正美丽镇出脱个位，所以打后卫了。那么龙江脱的，那么我自家分用说我来，因为我辣苏州后说中学侪是夜队里向打篮球。居然是到儿子想，哎，14岁上会得打篮球，还有那时我觉得有请得那台浪向飞奔，好，这卡子全部断脱。我记得得上9分。不晓得我辣下头打篮球，先生辣后头窗户浪里侪一眼看好了。因为搿只篮球场后头呀，就是先生住个宿舍。那么结束喝哈药，一本正经等吃夜饭。伊先生上头里英国国，伊呢随通通做，谁管个呢？啥是不啦？哎，我不得不个，这里只这样追了。那个是一句啊，你看上去非要跟我握手。你还去打篮球？这卡子侪唔得着。那个头你这卡子呢？那么我晓得，我人家呢，这卡子侪断脱的。来当我追去吧啊！非要来我说书打篮球吧，你等于出息了。不，先生，我不来，我不要说书。搿辰光师母叫杭凤英，八国街老师边浪向当我三话。三了，你不要去好理，把人家欢喜打篮球难得的啊！我趟白娟，我趟别打着。那么吓得了下趟，我再也不打篮球，是这样子。其实先生呢，哈哈呢，但是还是对你有关心的啦。对个，其实先生是真的最欢喜我。那么我对先生当然也蛮好，因为先生是我再生父母，因为我为爷哥负责，我一直拿我的先生当自家爷这样看待。所以每次到南京去，那么总归第一时间要到先生屋里向。那么你先生师母看见我去，没激动，也弄帮我吃，那么我不去吃的。为啥子呢？因为你到老夫妻两家头，你到吃一个礼拜，把我一顿就吃脱了。你想想看，搿辰光我还吃4碗饭的了，欢喜练身体呀。那么呢，我一去，那么你师母也忙着，白君欢喜吃个牦牛，那么也烧制一锅子饭，搿一锅子饭帮我一吃头，你到两家头呀，实实足足还吃一个礼拜的。我记得。你到先生是担任军事专员的辰光，为搿是一场专门的专场演出，还是搿大家？从省政府第一拨税，新的那个统统带上做演出。哦，记得搿日天，考我得不得了。你先生90岁，等那台浪向我2句线路，枪炮之中线路叫，嚯，搿响是响得不得了。我对掌声雷动。我啊，自家年纪嘛90岁。依然呢，上台讲啥自家晓得的，事实是下来的那个块，今朝不来，还是几年份上台，这上这个这个台我好混的个样。我现在想想呢，为发现一个刚刚养出来的小囡，刚刚养出来的小囡，不把你干。你晓得吃热闹，
我师傅，那道兵我不在了。哇！呀，我师傅在。哇！那个我们那洋菜那才是好干，不咸。还有那里个咸的洋菜来咸的，要好玩人不？别好玩人干，你啥也好玩，他们说我们家也好玩。那么吴仁爷的，你也是平台学堂毕业过的？是的，我还是苏州平台学堂毕业的。当时我哪会得开平台学堂的呢？因为从3年级屋里向是烂房子，烂房子呢，搿辰光属于只半代体检，搿辰光属于蛮欢喜听说书的。那么后头来带子初3辰光，我记得蛮清爽，是平台学堂的副院长王英来师带学堂里向来弄我转得去。你都是带学堂里来转的，不是自家去开的？不是的，先带学堂里向来转。那么转之过后呢，再带平台学堂里向去开。那么开书呢，那也蛮复杂的，也分初书、复书，那么还有最后进学堂。那么我记得搿辰光开书还是叫我唱只歌，那么唱这只《南泥湾》。哎呀，跟我差不多了，我也不进修嘛，以南泥湾。是的，经过复试、初试，那么就进至平台学堂。是来是来天个的。是的。王英来是真的是伟眼，是个那个不了。那么后头来平台学堂毕业之后呢，是江苏省曲艺团搿辰光间，金生八老师教材我跟个我个先生是苏州市平台团个篮艺术家兼余才军张振华，学个第一部个长片呢，就是《灭绝梦》。你讲到学书的，我晓得一般演员打基础的闲话，首先要学一类书，因为一回来书呢，再能够是有掌握艺术平台的说、学、弹、唱、演，是个。是的。那么你到当辰光也是先学一类书，是个。那么除脱《灭绝梦》为啥个书呢？那么《灭绝梦》因为是欧读书，比较难识的，也蛮看你一个演员的基本功。那么一开始呢，学的是《灭绝梦》，那么下来呢，就是讲。跟伊头里向王建忠老师拼打，侪说个是还是一类书，3岁。那么3岁嘛，就是搿辰光是还是通过跟王英老师学的，因为里向呢有只角色蛮难去的，大家侪晓得，到年代，我要去年代的，那么侪跟王英老师学的。一开始呢，这个怕难为情唻，去不出搿只角色。那么王英老师也是基本浪向是岁把岁教我的。哎呀，老的今朝那个组长快点出来！来，打那读2声诗不来，听众听听。呀，冲啊！老的，搿么你先也做完是？难死嘞！非然，你是先说应该先的。哦哟，你是皇帝哟，难死嘞！你家是到头一个宰相，一个皇帝，侪是死人。哦，难死嘞！今朝难治国难死嘞！搿么叶冲啊，你得听下去了。哦。伯伯几句，谁后几句，一点少女君几好。对呀，我讲你高头到是不是像周台上真还不行，还是灵感是。平台演员呢，你还是一人千面。搿个话水手了哪里？一点就是声音语言的卡点，还有一点呢，我就脑部个手指。要就是讲，上头去脱拿块鸡蛋糕移过来，去2只手心望正鸡蛋糕上当3轻。那爸爸阿西中国，哦哟，我那个你们真不这样，要出2杯美的。你刚才去角色的，王老师啊，我觉着一趟班都老白说的。我发现华人演你但蛮拍得出的，你主要是去扮娘三清真角色的，但是有一种角色，人家讲起来比较邋遢个角色，这个有点低身高去演个角色，你带女去演个啦。你讲得非常对，特别是像华人那个台浪向比较漂亮，搿个亮大家一看，搿个华水手了浪灵的，但是要有牺牲精神。对。所以平台演员是多方位。我觉着像你，不管前头出口书《灭绝梦》，跟搿辰光王建忠合作3线带我白茶船，伊个进步是让我感觉当中是不断的提高。不管你个说、唱、弹、起个角色，
我白茶船也是一样的，你也去黄永昌角色，还有作为你个别别做三姑娘去个黄永昌。黄永昌三个是来上角色了，是吧？老几句话，那么呢，还是有牺牲性。因为个平台演员呢，你还是一人千面，就是讲一个人你要去很多个角色。那么还是一个看你平台演员基本功的一方面。你觉得演一种角色，把自家性格形象反差比较大的，你觉得难度也大呢？如果去搿个角色呢，难度肯定是蛮大的。就是譬如讲，现在白茶船里向个黄永昌，这个当个浑身不搭高的，一个年龄都不搭高，为一个性别还不搭高。那么一开始去的辰光呢，我就是2点，一点就是声音演技的卡点。还有一点呢，我就拿把个扇子，这样一来呢，看见男角色，这个吃起来还比较现在浪向比较符合。阿西啊，有哇，跟我吃了一道。有马手，阿西咋给背个黄永昌大佛厅，白单外头有哇。阿西啊，阿有啥吩咐？我来问嘞，嘿，你还会得说句话个？好，你别出侬眉头，侬死也分析哪会得说句话？你随带至少上花去着了。啊。说句话嘛，就是在人家面前去哈说两声。哎，语格说成功500个说成功语格，你还会？根本你不讲说句话，根本你懂呢？你讲说混话呀？不是一样个哈？哪里？哎，我来当你讲呢。哎，你看今朝，这个来卡摆得来。哎，我当时就听我做生意呀。哼，不晓得坐定下来随问个，我办法在好几虚实呀。对个。看上去面对不对啊？你老来不肯走。哎。没得啊？那我带你两家头抽一出戏拨你看看，看你动身子了环节。哦，那我带你一出戏拨你看。哎，这个戏哪演？你听我讲呢。你讲。等退休我再进去。哎，你买进来。那么我要问你着。我说阿西啊。哎。刚才你到外头去喊戏啊。那么你文戏阿玉呢？文戏嘛，天天打上去。哦，不来个。不来个。你背个回头我。哎。你说。文戏啊，不空，不空，闯荡回去者，闯荡回去者，哎，晓得。那么我也问你着，哎，我说阿西啊，那，那么文戏不么副戏阿玉呢？副戏嘛，滴哩打牢牢看，不来个，还不来个，你背一回对我，那副戏还不空，不海草海得起者，海草海子起者，还有什么嘞？晓得的，记起来啊，我先进去找，哎，那么你等在外头听啊，哎，听见我一声咳嗽，那么你进来，也晓得嘞。三个等呢，有话台上侬进来。瞌睡嘛，瞌睡哪叫台上呢？因为你瞌睡叫台上的。啥子呢？因为台慢慢就上来，大概他们哎呀，瞌睡个了。孩子呀，也不是洗下来着了，台上哎呀难听了。别反正，我先进去了啊。哦。我来找。你说起该上不数了呀？那当然讲有话，那边有坑可还可以拍。说他，你还可以拍尽量规定侬也不进来个。可是一出来，当然手头唔手头个，没喊。黄永昌人眼睛带里向，说不定身体刚肌刚硬，凳子一些么，辰光差不多在，还接个阿西进来着。搿来着了台上在，意思叫侬进去。哎，平常人家专门把侬吃年光，那么今朝重新弄家里，那么随时还不进去。哪不进来着？搿个谁出来？非到外头去白相只分厅去着哈？搿是弄江个话，让我来想点。哦，声音老大出来，再不进去要吃年光照，你打有什么？那么你打进去非要烦呀？一本正经从外头奔到里，有话你用不着台上。那么来着？哦，搿谁出来打你搭档是中国后蛮伶仃个哈。阿西啊，有啊，我刚才你到外头去喊戏个哇？哎，分析阿玉啊，分析嘛的，不，闯荡回去着呀。哦，总算回海。葛么分析不么复习阿玉啊？复习嘛的，杨八海草海子去着你。哦哟，后蛮伶仃个，先叫我弄臭吧哈，蛮嗨。那么王永昌今朝个阿西搭你搭档搭得蛮嗨了嘿呀，你非要鬼跑团子呀！你这个人啦欢喜这样个，至少听得该搭的嘛上团里向面孔一白，上不上？那个写出来，
我关在你到外头去海戏个，你摆到外头上啊上辰光真内在回头我分析也唔不了，复习也唔不，那个山区也去海，那个山区一年到要五清头。阿爸，拿起来一记耳光呀！阿西要分隆冬，还分翻译一记耳光把王永昌吃上头。最年头我说错脱也吃耳光，说对还要吃耳光。我一份关在这个讲难关在的，你也跟着上对老板。说菜，这个买接这个。难得下来，越看哈看，越怕帮忙看弄弄看。这个那么个耳光长了，那面孔上向上看人也看，侬一份说错脱了，难怪在侬这样讲的呀。把人家分班西买下天天到老师分班西买下对了到老看，难怪在侬说混我的呀。那么别里把那谁把你讲出来着哈？王老师啊，你其实帮我也是半个同行。哪啦？你曾经让你电视台客串过嘛？天天山海经，做嘉宾主持啊，对。你看哪位人客串？阿拉前几年啊，我天天山海经，包括会这个与这个我再安全个，我是帮你配音，虽然带收最全文，啊开心茶果啊，包括了电台里向黄培军平台名教会来相会，但是总而言之，我离不开你用收最的闲话来搭观众朋友们来讲。当时我收最全文，也是让你白茶船里向，拿王永昌打阿西老板搭三年之间的关系啊。卡油。该年个高速旧闻里向澄清2道气啊和白茶船，下个国庆老板华永昌和那个好几阿西呢，大家侪来熟悉着。还两个奥队手浪向三队呢，整个解冻，再滑稽的侪是火的一鱼头。国际帽子帮上卡有小女。今朝王永昌起来一本正经，张望给你考好美国好主阿西呀，好有哇，那。到油华去买14个铜钿一块鸡蛋糕来吃吃，油买手介绍阿西烤有2个铜钿，买子12个铜钿一块，最自家一块，往正玻璃箱一拖，从窗门城门洞里追过来，追到龙塘区一看，哎呦不对哇，14个铜钿打12个铜钿，太白1大块的了哇！那么人家送进去，挂进帽子也刚刚烤油，写出来结棍，再看见前头有只蓝灯。就是沙拉视频的沙条，你飞机管理灰尘，要紧这个上头吃脱拿块鸡蛋糕移过来，去2只水星望正鸡蛋糕上当3斤，把那哈称3斤本来蛮厚蛮松，把你3斤么块鸡蛋糕，他那边大脂肪噻，哦，搞不得了，这个他薄脂肪噻。送到里向王永昌吃到嘴巴里向。这个等牙齿，小那个吃了。那今朝头面块鸡蛋糕，他那边吃到嘴巴里向，这个等牙齿。哦哟，我乃不晓得，这个是人家素食店里向的新产品。啥个新产品？叫肉食鸡蛋糕。小吃了鸡蛋糕吃松，还吃肉食鸡蛋糕。我这个反而去买大饼来抢饼。新疆人的囊胃啊，结棍！今年你收这电视啊，之所以拿上片台是把这录制下来，是有特殊意义的。因为呢，今年呢正好是单三军先生诞辰100周年，为了表达对这个纪念，同时呢，为了让更多的观众朋友了解赛跑艺术，所以你专门录制一部书。搿王老师，我想问呢，杀白茶的名叫蛮多，是吧？那么你个赛跑的白茶到底有点啥个特点呢？大家侪晓得青年二把白茶队，因为我先生的白茶呢是柴白茶，谁是白茶队？对。从糯米到糯米呢？基本上侪是续线，到了西湖边上搭白娘娘排队，头前相会，马上随一位置大空人家呢，拿里发配大苏州，肉头是但是苏州搿点是王永昌阿西，包括白娘娘到续线之间。来回的过程，比较繁复，所以赛跑艺术的特点，第一精是辣三角色里向特别深入。那当然，白娘娘续写小青青是正面角色另外处理，但是一部书有血有肉，边浪向的三角色是很重要的。那么到底生动了糯米，还能举个例子拨你听听呢？你像里向的阿西，你讲阿西当王永昌，
一个是老板，一个是三年，嘿嘿，这个两家头包了上一条就是怨气，你都叫欢喜又高，那爸爸阿西总归，哦哟，哇那个你们真不这样，要戳老板买的，哎，但是个老板呢，你别看王永昌刮进帽子怪刮进帽子，你每次出去被人弄个阿西到了了，他离不开个，哎，不阿西呢，你也不来噻，对，所以你到两家头，那整个书里向来去看。有辰光要戳眉头，有辰光嘛两家头流不相，是欢喜又高。所以这个书啊，听了上去很不像。那么而且到现在生活当中是理得了。那么一个第一个特点就是呢，觉得是三解释比较生动，是吧？对个对。那么第二个特点呢？先生的那个唱腔，包括弹嘴的设计，人家听听，哎，这个是有的，其实不是。有种这些，一个是上山军迷的。还是那个代表作有很多，我啊录过来着，林黛玉啊，拉郎派等等等等。生长在扬州，他是不爱妇女这爱谁？他是家住后不领之差，是啊心为来下凡。情啊心两意对，统领如排万军手。下河急一笔泪，走出那举止大翻身急迫，一语腾啊头，心问谁？为什么这有呀？守在那船里水，因啊身的水出龙出海水。为什么能相相比风铃啊，因啊身的呀，白领家人把
什么进来？运动都披着婴儿身的一谋根为是里手人家派子别龙城刚前上来，南海驸马人家说屋里向从忙子把人家头经理下领嘛领啊一领哟，哎呀妈哎呀妈哎呀妈！有种男人一年大家辣辣菜园搞出嘛，今朝俺去上班，搞出今朝还是同学会，到底到农民去，玩一只手机都小心，不为之还要费心法。我觉着你阿夫是一个汉子嘞。疑心病还是蛮重的。你想想看，作为先生，父母额班官的，老板的管用。父母额也班官的个出卖的些。那么赛跑个把座就是讲，一个是假设鲜明，是吧？对。还有呢是苍腔比较独特，是吧？那么还有啥几套个特点呢？我觉着你先生里向一个闲话啊，搿种把到现在讲起滥用。哪个讲法呢？你别看你啥子你识书当中有阴面滑稽，还是有种说是阴学，有种阳学。其实你先生里向的闲话，特别是特点，搿种闲话说了一句，你想想回文去。包括你派出所里向、做法事里向有一段唱，从李福士拿白娘娘来，你也晓得啦，哪漂亮。你从侧面经过清部门大街，各式各样的，看见白娘娘这面孔，么子全部弄出零零的。你像茶馆店里向冲开水塘湖，不像现在用阿青山，人家派子别龙城刚才上来，搿么来冲开水。搿三句眼睛看见白娘娘眼瞪瞪，南海驸马人家茶壶里向从忙子把人家头经理向领嘛领啊一领啊，哎呀妈哎呀妈哎呀妈！所以实际上呢是蛮生动，是通过搿个第三句单茶，是吧？单诗，那么那个闲话用得气朗朗是蛮漂亮，还有一个你实上头过了一句个么子蛮多，那样不像你像讲浪向堂堂叫高堂，咁么说。你没办法的，你世高头叫凡事，啥叫凡事？伊吃点饭了是。你别看最两个字，这个两个字里向，那是味道蛮好。语言比较勾勒。是讲对，搿语言搿文学性也是比较有特色个。对。葛么，我觉着一部白茶后代之所以从清朝时代才300多年，只有搿样的生命力。我想，因为每个时代人家欣赏者，才能够得到一种共鸣了，是吧？葛么，你讲现在大家观众朋友再来看搿本白茶，能够得到点啥个收获呢？我觉着也是也从每个人物的角色浪向先分析起来。你像许仙实际上一个角色，从深层次的分析来讲，其实许仙搿个人并不是非常的讨人欢喜。用现在的闲话来讲，你只不过是一个应该讲个体经营者吧，做些啥人，个体哦，或者是新苏州人，对，新苏州人，对。那么你对自家的生活还没一定的规划，你对自家的还没不少非常远大的理想。那白娘娘就不一样子，白娘娘用现在的闲话来概括呢，是白富美，对，也是漂亮，也是内有流于家产，也有对自家有点。女扮人之君子，那么你是为的啥？你是为之报恩，因为用现在闲话来讲，他有一颗感恩的心，你为之报恩，那么呢，到许仙两家头就为夫妻，一心一意的对许仙。那么许仙讲起来呢，这个人，疑心病还是蛮重的，还是。我觉着你阿夫是一个汉个来讲，倒是我，是吧？那么你讲许仙个角色，责任心不强，责任心不强。阿拉现在社会当中，那种人蛮多，有种搿种男人，就像许仙搿个性格，所以现在从电视剧里向蛮多个。对个，你现在辰光电视剧里向专门辣放，就是夫妻两家头家庭人设个，是吧？你其实白茶是就是穿越到现在辰光，你重新用现在人来看许仙个个性，其实你现在生活当中很多男人屋里向，有种男人一年大家辣菜园搞出嘛，今朝俺去上班，搞出今朝还是同学会。到底到农民去，玩一只手机都小心，不为之还要费心法，拼命。所以许仙心肠温柔的，耳朵根还是硬，但是这个疑心病是足。
但是白娘娘是两样，你为此感恩，我为此要把那个许仙，你下山，你是三番五次，对，为此呢许仙，现在讲起来呢，退役结棍了。那侬高举海来捉妖怪，喷雾捉妖。我凭此1384年大恩肥判一死，我为此搭乃夫妻恩爱。一门心思。搭马三代是对法，对，咁么还是为此呢才感恩。搿许仙的疑心命一次一次反反复复，但是白娘娘还是一颗感恩之心，对许仙一次又一次让许仙，让许仙得到自家的信任。那么随是夫妻一定要恩爱，一个要理解，一个要包容。所以辣过去是什么？现在的年纪轻的夫妻更加要懂得感恩、理解，不止包容。其实讲是个传统的故事，其实辣现实生活当中也有真实的小站，也是有现实教育意义的。对，哪哈夫妻之间更还要相处哈，相互包容哈，对吧？是的，要知恩图报，对。搿里向还有一只角色，王永昌还蛮有特色的，对吧？生意人，比肩门槛紧的搿种，是噶？挂嘴帽子，做生意个生意人嘛，其实现实生活当中也有蛮多一样的生意人，很多。所以你很多一来传统书，外头一直拉说。那让我白茶茶跟先生待现在辰光，我要设置叫我编手。每一次设一杯白茶茶，有种有新的物事人可以加进去，在现实社会生活当中。但是白茶茶里向有很多物事，那是讲王永昌门槛进得最高。做生意人一定要是诚心做生意。搿个里向有两个角色，你有个阿哥，辣杭州叫王永林，你就是标标准准一个老实的生意人。所以现在征集税法，王永昌是两样。阿当，你哪知谁我，心谁养，专门懂往南京。是的。所以个诚信经营是很重要。辣当今社会来看，以次当黑。那生意当中谈成这么发大家，那么后期要提意见；夜里里向发大家，那么后期也要搭老板提意见。那么老板呀，你侪同意，拼子命你个男子也侪同意，那么呢？分大家，你后期来当我老板提意见，你碰上点啥，算什么东西？歇生意。辰光歇生意。那么现在嘛叫下岗，叫来周期，不是？所以搿些辰光歇生意做人，弄点催眠器，将来下来寻不到工作，那么发满额办官店。你想想看，作为先生，发满额办官店，哪办店管用？发满额要办官店个出卖头些。你啥体这样的老先生，这样的年代说下来，搿种一来是传统书，不听不议。搿个里向的角色，你刻画个人的一个性格，但你现在社会，现在人的性格有相同之处。是个呀，所以一部白茶能够上识上心，不听不议，因为里向的理念也是与时俱进的。对。搿种行业根本就谈一搭，到现在都没接触吧，来一搭呢做个预感。从下个礼拜一开始，两位老师合作的30位的上片台词白茶，侪为大家播出着，请大家也关注啊。那么再会的辰光，请两位老师搭观众朋友再讲一句闲话吧，每人。好的，我作为上派艺术传承人呢，讲了分量蛮重。我自家鼓励自家，那下来的辰光当中，不断拿个白茶茶也继续说下去。也请观众朋友们提出宝贵意见。欢喜我的观众朋友们，我祝大家身体健康，长命百岁。观众朋友们，这次呢非常荣幸能够到王老师两家的合作，录制个一位白茶茶。那么还有拿搿部书呢传承下去。自家说搿部书的辰光比较多，那么希望大家欢喜我去个白娘娘搿个角色。谢谢大家。嗨，观众朋友，今朝个王来访谈谁带的？谢谢两位来做客，谢谢。谢谢。再会。再会。再会。